主料：韭菜250克，粉条100克，豆腐250克，鸡蛋3个，五花肉500克，韭菜起净，五花肉捞卤汤卤熟，豆腐卤汤煮一下，粉条泡软切成小节，五花肉切小丁，豆腐切小丁，韭菜切颗粒，葱姜蒜切末，鸡蛋炒熟，热锅凉油烧至八成热，放入姜蒜肉丁煸炒，加入十三香咸味极鲜，炒至变色后加入粉条豆腐鸡蛋，炒熟后最后加入韭菜香油和葱末，热水锅面醒一会，擀成圆饼拌面放馅料，对折成半圆包好。烹饪技巧：韭菜要等其他馅料炒熟关火再放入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